创业创新改变中国，天津卫视，这里是大型创业服务类节目藏龙卧虎，我是马丁，欢迎各位朋友到到来，欢迎大家。我们这档节目很多朋友已经很熟悉了，我们在这个舞台上所有的投资创业最后的决定或者是一些非议都是真实存在的，我们会把结果呈现给您，让您享受这个结果到来之前的整个的创业过程，对您有非常大的收益。给大家介绍给我们带来非常多帮助的今天到场的六位创业导师，他们是天使投资人李柱杰先生，欢迎。咖啡之翼董事长尹峰女士，欢迎。今天第一次跟大家见面的梧桐树资本创始合伙人童伟亮先生，欢迎。起点创投合伙人扎丽先生，欢迎。创业工厂合伙人张伟女士，欢迎。张涛的咨询全球合伙人曹虎先生。创业者上场之前，我们要进行一个我最喜欢的环节，就是现场拿钱环节。我们的亲友股又将现场送出。首先我们要请上来过我们这个项目啊，并且成功的获得投资的乐助 APP 创始人冯宁，他将送出价值8万块钱千分之五的股份，他和他的获奖者亲友股获得者一起来到台上，来有请两位。哎呀，又来了。你好，你好，你好。哎呀，这冯宁大家都认识了啊，小伙子，对吧？来了好多次了。这位是第一次来，对吧？我是第一次。这家伙幸运儿啊。是特别幸运，一直不敢相信啊！赶紧给我们正式介绍一下自己。我叫陈丽，来自河北衡水。知道这个中奖之后，你当时什么反应？我们抽出了你的号。一直在这个挺懵的当中，我觉得这种幸运不应该到我头上啊！从来没中过奖。从来没中过奖。哎呀，是。赶紧跟他说，他中了多少钱？8万吗？是这个创业公司股份，尤其这么早期，8万块钱，过两年可能80万、800万，都有可能。对，所以今天8万块钱你是打算怎么处理？这个冯宁有想过吗？随他嘛，然后那个他有两个选择嘛。第一选择就是变现，在我现在最前期的时候拿到钱不太可能嘛。然后第二个选择就是放在家里一直放着，然后不知道哪天我上来之后可能就是值好多钱了，就这样。对，我们可以现场兑现打动张老师。对呀、可以。我跟你说，你说如果你愿意出这8万块钱把那千分之五股份买走，你就直接让你的人去取。上回陈浩坐你的位置就取了15万。是，没错，可以开，对，陈浩上次15万啊，15万现场兑现的，对，我在。我们先从4万开始吧，我出4万现场兑现。4万现金拿8万的股份。4万5。4万5，好，加了5000，哎。哎呀，你看看。还50005000的加是吧？太抠了。那就5万吧。那就5万吧。可以。可以。哦、人嘛，不能太贪。这个很难得啊。因为什么？因为我特别喜欢这个尹峰姐姐。就便宜卖给她了是吧？对，神仙姐姐嘛。太好了。好，5万块钱归您了。好。来吧，把钱拿了，一手交钱，一手交股权。土豪姐姐上场了。有钱就是任性。哎呀呀呀呀呀呀！谢谢。特别喜欢你、谢谢你给我这个机会。特别喜欢你。我在这里还是要说一句，并不是每一次天使投资都会成的，大家说是不是？对，所以就让我们来承担这个风险吧。还说便宜话啊。我们是伙伴了，加油，一起。 OK， 好，谢谢，谢谢两位，谢谢，谢谢，拜拜。好，拜拜，谢谢，拜拜。接下来我们要请上的这位创业投资者呢，他也拿到了投资啊，他送出的是1/1000的股权，价值20万，好吧，我们把国青社区创始人赵永寿请上场，有请。永寿好。你好。哎呀，你送个钱真难啊，是吧？永寿的这个项目第一次因为一些技术原因啊，我们没法抽奖。上次第二次来呢，这个我们就抽了，是吧？要送20万亲友股出去。对，结果呢，接电话那哥们儿死活不肯来，20万死活就不肯要。这事儿我们经历第二次了，已经短短的几期节目经历第二次了，我就纳闷为什么这么多人，大家是受了多少骗呢？因为是都被骗怕了吗？就死活不相信，这是真的。因为现在社会上流行一句话叫天上掉馅饼，你得怀疑它是有毒的。那个20万被放弃了，永寿，再给我们抽出一个号，请转身。好，20万
我们再抽出一号码，希望这位朋友这个幸运儿能把幸运抓在自己手里。你可以开始了。开始。停。哦，139藏龙卧虎1506，这位朋友，我们把掌声送给这个幸运儿。恭喜手机139藏龙卧虎1506的幸运观众，您获得了赵永寿创业项目国青社区的20万元创业股，希望您尽快与节目组取得联络。各位导师，各位观众，大家好，我是来自广东广州的黄元成，今年27岁。我今天来这里有三个身份，第一个身份，我是一个高校体育老师。那么我也练跆拳道达到10年了，以前从小经常被人欺负，看我这个体格，所以觉得走这一行比较好。第二个，我是一个作家。第三个，我现在是一个酒吧的老板。我希望在这里可以集到200万，帮助到我的酒吧。我的酒吧是以图书和波本威士忌为主题的文化休闲 party 式的一个酒吧，谢谢啊。哎，我也想请教一个问题，黄元琛吧，是叫成，驰骋沙场，黄元成，经常叫黄元聘。我上大学的时候，我叫黄元成，去上课，上了一个学期，后来不及格。我说老师，我天天来上课，怎么回事？我说每次点你名，你都不叫到。我说没有啊，我叫黄元成啊。他那个老师50-60岁，那个年纪比较大，那个眼睛呢，在那一看，没有啊，蔡光聘啊。我上了教上课教好几次啊，我说黄元成不是蔡光聘，没有一个字能读得上的啊，每一次都是蔡光聘呢、啊、蔡光聘来了没啊，没来啊、这个、请问那三个字是你写的吗？电脑出来的吗？那个点名册都是机打的吗？就你们那老师联想还挺丰富的、哎、对，然后那门课还挂了。我没听错吧，刚刚你说小时候被打才学的跆拳道。对，你看我这个身板也不是特别魁梧那一种，但我那个在高中的时候经常会被挨打。什么情况下会被挨打呢？对、啊、就看到像你那么漂亮女生，我看一眼，然后她男朋友，然后我就要打你。哎，不，男朋友就要打我。然后呢，我有这么漂亮的女生呢，然后那个人家看一眼这个女生，然后呢她也要打我，不是我打他，他要打我。这么漂亮女生看你一眼，会不会你也被挨打？啊、不，她漂亮，但看我没事。我一看她完了，这就挨打。刚才说完之后，我觉得呢，主要问题在于你，因为打的全是你。对，没办法，这个可能这个形象就在这。所以雷对，把娃好塞雷啊，所以你很幸运。哎呀，再还有个塞，别人打个还好。打个哦，再别人打个。我觉得你们在这个地方讲这个，我想把你拉出去打一顿。哦，对。你未必打得过他。下来。那么为了不被打，那只能学习跆拳道。好像小时候男生不打打闹闹，就是不被打或者是不打别人就没有办法成长，是不是？你看那个斗鱼就知道了，对，你一看斗鱼就知道了，对不对？女主角通常都不会被打的，通常只有男主角会被打。为什么？女主角每次被打的时候，男主角出来都给人打，或是打别人。你高中的时候跟现在话一样多吗？对，差不多，经常被点名。那我理解为什么有被打。对。上了大学，我去了体育学院，广州体育学院，武术系，跆拳道专业。大学以后我也有打架的经历啊，但是就正当防卫了。我们大学武术系一栋宿舍，然后那个有一天来了一个人进来到3楼我们平台那偷特步鞋。那个特步呢，就是我朋友他走出来，看着那个人拿着那双特步走，这个时候这个人说：“小偷啊！”然后就开始哇，一队人出来。练武术是为什么？练武术是为了强身健体。为了除暴安良，是吧？对，是为了伸张正义，而不是为了自强凌弱，对吗？但是这个练武术的是有一个过程的，练武不单只是说它是可以练到身体上，它是可以修身养性的一个。我没看出来，我要把过去的一些事情告诉 你，然后才会影射出现在的这个我出来。你作为一个老师，正确的表达一下，你以后或者说你认为再看到小偷应该怎么样的处理？报警，让社会去评判他。OK， 对，让法律去制裁他。哎，我都怀疑你到底是不是学体育的，还是学表演的？我是学体育的，能练一套给大家看一下吗？
你能 PK 一下童老师吗？童老师这个1米9，这个100公斤 ，P 不了可以踢。而且我现在穿的是西裤，对不对？你这个动作不能过大。但是我会可以教一下防狼，你上来我可以教你，来来来。对，然后再找一狼吧。来来来来来，谁像狼？现在需要一个狼。童总像吧？那个虎不错，来来，没狼有虎，哎，好 C 雷啊，好 C 雷啊。其实这个人呢、啊，你看这是一个人，男人，而且他很帅，对不对？很帅，这里是弱点，对不对？这两侧肋骨是弱点。脖子是弱点，下面是弱点，对，然后你抱着我，啊，通常是都是从后抱，对，就这么抱，啊，这么抱可以，这么抱可以，对不对？换个姿势吧。女性首先如果被这么抱，你要挣扎，对不对？你不能说我就被抱了，啊，你要挣扎，你要叫出来，对不对？挣扎以后，第一个事情对，小心下边，第二个手的地方打他手，撑撑过来，这就出来了。就这样啊？对。但是女生的上肢基本没什么力气，手无缚鸡之力。二，啊，这就出来了。对，如果说你出不来脚，你要寻找他脚的位置进行击打，这个比较容易。对，能出来吗？咱俩试一下。来来，给他抱一下吧。来，这个机会难得，对不对？哎，你继续顶，继续踩。对，你的高跟鞋的用处就在这，一下就完了。哎。这个就我觉得尹峰太柔弱了，面对后面的虎。哎，好，给你掌声，给你掌声，很专业，很专业，没错。但其实你这两招不太适合女孩子的，不是？因为很多女孩子像尹峰这样柔柔弱弱，其实不太管用的。对，最管用的你知道是什么？三招，第一个就是用你的高跟鞋去踩他，第二招戳他的眼睛，第三招就是打他，戳这个踢他的要害。其实你可以试一下，其实正面的话我会这么做的。哎，来，你会怎么做？你一定要他吗？你要他会受伤更惨。对。你们是一个学校毕业的。我相信这哥们应该当过武术老师，他的理论是对的啊，但是估计搏击能力很一般，太瘦了。曹虎这样的，对吧？就算不会武术，也估计跟他能撕吧撕。你在学跆拳道或经历了你说因为武术而带来的扭曲的过程之后，后来你又做了什么？那么我就选择读书考研，我又考上了研究生，啊，读了那个广体育学院，我唯一一个从文科从读武的就练武术的人，去到了一个从文的，啊，去从文的学的是传媒，啊，体育传媒。那么在这个过程当中，然后我就写了人生第一部小说，啊，也出版了，啊，叫悬疑小说，叫《读心博士》。说说这个书的内容吧。主角是一个顾问，他是在高校当一个博士，他是一个心理学的博士。然后在这个期间，市长的女儿就是被杀了啊。他市长的女儿是一个名记者，顾问和最好警探去调查这件事情，然后发现呢，这个记者一直在写一个精神病院，就是一个精神病人，他以前杀了人，他以前是精神病，他杀了人，然后他现在通过再改造，他放出来社会，然后社会到底接不接纳他？然后刚刚好这个人一放出来，这个市长的女儿。就被杀死了，然后这个人也消失了，那社会怎么看待这些精神病人？以前是精神病，他杀了人，他现在变成正常人，他应不应该再被放出来这个社会？或者是说还有更大的利益驱使这件事情的发生？哎呦，我看到你这里边提到弗洛伊德啊。我大概说了一下弗洛伊德说的不一定是全对，但是他带出了潜意识这个概念，是影响了心理学的一个重大的一个改变。就是这个你的心理学，你对心理学了解是一些皮毛啊，还是说你真的潜心做了一些研究？我真的潜心做了一些研究，我会去看一些教材，我会把它记录下来。你分析一下自己呗，你评价一下自己呗。对，我就是展现型人格，我希望跟大家分享，我也喜欢分享的这个过程当中。你是一个展现型的一个人格，然后你希望把你的所有的点点面面都展现给我们，不管是好的还是坏的。对，我记得你刚刚上来的时候，你说你是一个酒吧的创始人。对，那听了这么多，你包括从原来的打架，包括你去学这个跆拳道，然后做老师，然后又写书，你跟你之后的这个做酒吧的创始人有什么关联吗？我们酒吧呢是以那个图书和波本威士忌为主题的一个文化休闲 party 式酒吧，不会像很吵的那种夜场，
也不会像很安静很安静，就是进来喝一杯东西什么都不说，就跟或者是跟酒保聊天那种。我希望可以做成一种像聚会型，可以把我们之间比如说我跟刚刚所有的分享东西可以在我们酒吧进行分享，它有个主题，比如说今天晚上就叫心理学之夜，然后在这里都是心理学爱好者，来这里都来喝酒，然后都来品酒，就了解这个酒的来历。一个体育老师然后变成一个作家写书，然后现在又开酒吧的，对，清吧。我有点不太理解。挺好啊，挺好啊。我的酒吧名字叫 Dream Drink， 叫做英文叫 Dream， 就是梦想 ；Drink 就是饮料，就是梦想饮料。梦想酒吧就是说，你把我的梦想寄予在这里，也希望有更多人把他的梦想寄予在这里。说实在的，我们这个酒吧开了3个月不到，来到这个节目，他第一个月是亏损的。第二个月业绩是平了的，第三个现在正在运行当中吧，就是那么简单。你需要什么样的帮助？比方说你要多少钱做什么？需要200万。首先我需要把我的店面先有一个品牌效应，先把我店先做出一个品牌。如果我这个都没做好，怎么会去做别的事情呢？听起来你这个就是一个普通的酒吧嘛，这个但是虽然开一个酒吧创业也蛮好的，但听起来跟平常的酒吧有什么区别呢？平常酒吧现在看起来没什么区别。朱家，我觉得这个其实非常好，他梦想已经说了嘛，但其实我想问一个投资的专业问题啊。这是你的梦想对不对？对。你现在还是老师对不对？对。二选一，选择酒吧还是选择老师？只能二选一。只能二选一。对。生活会为了酒吧辞职专门来做酒吧吗？不会。不会。 OK， 那其实在这件事情上面，投资这件事情上面，其实对投资人来说很难去投资。我觉得这样，我来帮你补充一下。不是，为什么我要刚才有两个选择，刚才两个选择，他让你选择当老师还是开酒吧，对吧？老师是你的终身职业吗？老师有可能是我的终身职业，我也觉得老师会改变世界，因为我在培育下一代。当作家也可以改变世界。就是你的梦想是不是太多了？每个都想用它去改变世界。我不是说每个都去，我是做我喜欢做的事情。这三个都是我喜欢做的。但是你过来是融资，投资人的逻辑是你必须选一样，然后专注，因为做一样能做好了就不错了。那我不会为了他而去为了他去放弃一些东西，这是不可能的。就算他不投资也可以。你没有这个决心去把这件事情做好。我有这个决心去把这个事情做好。把工作辞了专门干这个事儿。那我刚才就已经回答了，我不行对吧？所以就不行。对，创业是很困难的，但是不代表我现在三个身份我就是都要放弃才可以创业。也希望更多人明白，就是说你可以去做你喜欢做的事情，选择你的梦想，不代表一定要放弃其中的一个。好，情况大家都了解的差不多了。各位导师，现在是选择的时候，选择做小黄同学的导师的请按灯 say yes。 我还是想说两句。我觉得他这个人做这件事情是很适合做的，但是问题是他如果不放弃其他的职业全身心做这件事情啊，我觉得很难拿到投资啊。但我刚才已经说了，不一定就是说你放弃了那个东西你就可以全身心投入到里面去。但是你不放弃你更不可能全身心投入。我可以全身心投入三个行业当中。这个就是非常典型的早期创业者容易会出现的问题，觉得自己无所不能。其实你只能做一件事情才有可能。人的精力和时间都是有限的。就是刚才我说的那个叫无能无叫全能婴儿。其实我还是那句话，我觉得人生是一个承诺，要我们实现它。人生是一个承诺，让我们实现它。那么你的承诺是什么就很重要。这是我们在座的老师做导师的话，希望能够有一个明确的承诺。老师酒吧还是什么其他的，是吧？我想起那天我在微博上写的一段话可以送给你。创业就是看起来意气风发，听起来笑傲江湖，其实真相往往是义无反顾，破釜沉舟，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你没有这样的决心几乎不可创业。我有这样的决心，我也在做这样的事情。好吧，那我们祝福你接下来路可以走得更顺。谢谢。因为他觉得我分心了，他觉得我不够专心，
但其实让我很专心，他们没有看到这一点。其实社会是很现实的，他们不太好这样的，不代表你不成功。我现在整个是觉得在跟他的交流中有时候都会有点问题，大家觉得没有？比方说我们所理解的思路不是很清楚，我们所理解的决心和他理解的决心是两回事儿。其实呢，我觉得我们都神经病啊，拼命把拉这个人往我们这儿拉干嘛呢？他走他的路啊，咱们现在拼命叫这样走这样走这样走，我告诉你，这个都是我们神经病。大家好，我叫宋鑫，今年28岁，我来自陕西西安。我在18岁那年跟我父亲说我不想去读书了，结果我父亲狠狠的一顿揍，把我揍入了大学。在我大学毕业北漂3年后，我跟我的两个校友进行了一次创业，做了一个蛮成功的项目，叫做西少爷肉夹馍。但是之后因为一些内部的原因，我没有拿到一分钱就离开了我的团队。今天我带来的项目叫做新西少肉夹馍，我希望得到两方面的支持或者说帮助。一方面是在我新品牌的宣传方面，我希望得到一些建议，另外一个是希望得到一个 A 轮的3000万人民币的投资。谢谢各位导师。宋鑫，如果没听错，你前面说你进入大学是被打进去的，能详细讲讲这个故事吗？对，我们都是考进去的。对，我们都是考进去的。不知道怎么才能被打进去。是这样的，我在18岁那年，我是先考入大学的。在那一年的2005年的8月31号那天晚上，第二天要去学校报到，我父亲把我叫到房间里面跟我说，说你以后要好好学习，光耀门楣。然后说我是家里最好的一个学生啊，就我们村子十几年都是考到最好的一个学校的。结果我后来说，我说我不想去了。结果我爸从先是拿棍子，再是拿条子，后来拿一个拖把，从我的手臂一直打到这里，最后打到后背，所有东西全都碎掉。我爸也打累了之后，然后就停掉了。然后是什么碎掉了？工具碎掉了。工具碎掉了，吓死我了！我以为那你胳膊碎掉了。对，然后那你残了吗？没有没有，我最后还是屈服了，我去上学了。就是为什么会这样呢？是因为，家里一直很穷。我从初中到高中，我一直是班里前三，年级前五，拿到全额的奖学金。但是因为我是一个农村出来的，我家里人每个月我200-300块钱的生活费也会比较困难，所以我特别有负疚感。我一直有个想法，就是说18岁以后我不想再花家里的钱了，我应该做一个男子汉，或者说我一直觉得自己很优秀，我应该承担起家里人的负担。现在你觉得大学读得值吗？读大学出来会让我现在路好走很多。我实际上我也是因为我读了大学，我读了西安交通大学这样一个很好的学校，我后来才能找到我想去的工作，比较顺利的帮家里承担一些负担。所以这件事情看得出你父亲不单是在对生你养你，真的是在引导和教育你。这个我从来没有质疑过。他用一顿毒打让你人生上了一个台阶啊。对，怎么没有想到在大学去创业了？你看看这些人肯定都在大学创过业。哎，真的是大学我没少折腾啊。大学我们当时我们那个大学啊，比西安交大略好啊，这个武汉大学啊。这个你不是说你小时候也是这样吗？这个我要辩驳一下，读书就想赚钱。西安交大和武汉大学到底哪个好，是需要值得商榷的一件事。但是有一个这个生命科学学院生物系肯定是武汉大学好啊。我就领导着我们班的一起创业。其实我们创业其实很有意思的，我们就基于我们本学科，就是我们把我们珞珈山上的所有的这种各种各样的植物的叶子把它搜集下来，然后呢用脱脂法把它脱了之后就变成叶脉书签，一个成本5毛钱，我们利用我们的各种分销渠道，特别是各种节庆樱花节的时候呢，我们一个可以卖到2.5块，所以一个净利是2块钱。所以你就是说你在读大学的时候创业没耽搁，学习也没耽搁。另外那时候我们还做互联网创业，卖域名，我们在网上注册域名，我们最多的时候一个域名曾经卖过10万美元。哦，在大学期间小富豪。哎，这是我们的第一桶金。很厉害。我相信曹虎大学的时候就是一个很精明的小商人，你看，要不然头发都掉光了呢。从大学的时候就琢磨着挣钱，累的。我呢，大学里面那个时候还没有像今天这种商业环境。我大二的时候呢，一个暑假把自己关在房间里面，翻译了中国第一本关于抽象艺术的书，所以这件事情导致我最后被开除了。被开除的时候，我
毫无畏惧啊，开除就开除了，就这样，世界很大，我自己会混。然后我回家了，回家的时候我就变得非常的担心了，因为我那个时候大学一毕业，国家不分配工作，你就是一个无业游民了。回家的时候我简直不知道怎么跟我父母说的，其实我父母已经知道了。你知道我妈怎么说？我妈说没事儿，养你一辈子。好，伟大。这件事儿，这件事儿对我来说，我不会让我父母养一辈子的，我一定会证明我是一个好人。对，我觉得就是尤其男孩子在一直很优秀，一直想帮家里，就有时候很多事情大家流行一句话嘛，就很多时候很多事情只是放在嘴上的，我不希望我所有东西都放在嘴上，我说我要帮家里怎样怎样，我不想放到嘴上，就急着想去担当，我想去担当。一直想为家庭担当的宋鑫，毕业后开始北漂，认识了在百度工作的校友孟冰、罗高景，三个西安交大的理工男一拍即合，创业互联网餐饮西少爷肉夹馍。美味的产品加上良好的营销，让西少爷品牌一炮而红，十平米小店日销售额达到3万，投资人为西少爷品牌估值8000万。但在强大的利益面前，接踵而来的却是合伙人之间的分崩离析。去年那个创业团队，年轻的创业团队，这个散伙的著名的案件，西少爷肉夹馍算一个，泡面吧算另外一个。西少爷当时闹的是很惊天动地的。当时，投资公司给我们的估值最高到8000万，但签完投资意向书之后，我们就出现了一些问题，我就被迫离开了当时的一个这个团队。具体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使你被迫离开了西少爷？我们另外一个合伙人叫孟冰，他当时做了3件事情，我觉得是无法接受的，然后就造成了后面的一个，就他是 CEO 我个人的是吗？对，他当时 CEO， 他当时跟我们做了，让我们另外两个人做一件这样的事情。我们当时开西少爷的时候，我们钱不太够，做了一次众筹，我们找了每个人找自己的朋友，让他们来做一个投资。然后第一笔当时众筹了35万左右，但是4月8我们火了以后，孟冰跟我们两个人说，这样子我们现在马上有投资了，我们公司估值很高了，你们两个去跟这些朋友说，我们要把那个股权收回来，以1倍原价或者1.2倍以内价格把那个股权收回来，然后让我们两个来收。我当时就很生气，我就跟他质疑这个事情，我说我这个事情我绝对做不出来。因为都是我们在非常困难的时候别人帮了我们，我觉得我们绝对不能做忘恩负义的事情。这个事儿没有这么严重吧？你像你借来钱才一个月翻一倍，挺好的。不是原价，是原价。而且还有一个情况是，35万占股份吗？当时谈的，当时占了我们子公司的40%多的股份，这个子公司拥有我们3家店的品牌运营权。OK， 这是一件事情，这是第一件事情。还有一件事，第二件事情是很多投资人过来找我们来谈，说要跟我们做投资，然后莫名这个时候找我们另外两个人说，我要3倍投票权。我要是你们两个的3倍，我们当时3个人分工是这样子的，就是罗高景当时还在接，就是还在帮我们原来一个科技这个项目在做收尾工作。西少爷这个事情他从来没太参与过，我跟孟冰负责，孟冰负责对外接受媒体，我负责所有的从早期的产品调研、产品研发、装修。再后来的采购、运营、所有的人员管理、店铺的这些东西，全都是我在做的。你突然跟我提出这个，我觉得无法接受，我没同意。再接着后来，第三件事情，他又找了一个他原来百度的同事跟我说，说当时他叫袁泽路，然后说这个人也要加入我们公司，他要把他升为合伙人。他当时兼职在帮我们，他后来之后负责帮我们做一些营销的事情。就把他引入进来，说这个人也要升为合伙人，然后要买我的股份，27万加2%的股份，买你30%的股份。你大概有多少股份？我本来我们是433，本来我是433，他40%，另外两个人30%，然后他这个时候提出27万买我30%的股份，加27万买你30%，你就没有股份了啦。对，27万加他再给我2%。我当时怎么都没算，就你就留下2%了是吗？不是，先听我说啊，就是当时我就怎么没算清楚这笔账，他就给我提出这样一个条款，我说那我怎么能接受呢？就刚刚火嘛，你就玩这种事情。结果后来再接着下一次见面的时候，他说先出了一份股东会通告，说
经股东会一致通过，我就他跟罗高静两个人说你要离开公司。我当时问他，我说这个事情有没有得谈，他说不可能。他们为什么要这么做？你到底做错对你到底有没有做错过什么？对，你和他之间发生过什么矛盾？有没有发生过什么事情？曾经我们最后坐到一起，我说你到底为什么要这么做？他跟我说，他觉得我这个人可能更得到我们从上到下很多人的一个拥护吧。就因为我的性格是一个，我内心方向感很强，然后外面跟朋友相处很好的一个人。结果就他说他担心公司出现第二 CEO， 我说我当时我也跟他讲，我说没问题啊，你如果担心这个，我可以跟你签一份协议，我以后每年我转让你股份。这样你就确保你的安全，我跟你签一份协议。真实原因是这个，他害怕你取代 CEO 的位置。对，他是这么说的，但是实际上到底什么原因我也不清楚。这个我就听下来，您现在到现在所有非常好，您道德正确，所有你做的事情都非常对，你是个受害者。我就问你一个问题，你觉得在你的运营过程中间自己有没有错误，有没有犯过一些什么错误导致你们合伙人关系有问题的？我觉得是没有的。我们作为第三方只听到的是一面之词，因为我没有机会去跟孟冰谈，所以我们从一个功利立场上这个不停地去问你的是这个过程当中这个矛盾到底是怎么产生的。就不可能有无缘无故的爱和恨，而且从一个投资人的角度来看，西少爷这个品牌的成功更多的不还依然不是产品，其实和黄大吉差不多，它是在于所谓的互联网营销。会不会孟冰也这么认为，认为你就是一个负责做肉夹馍的，我随便招一个厨师，找一个老铁家的肉夹馍的人就能把你给替了。实际上营销这部分我也是有参与的，我今天说的这些话你觉得是一面之词，但是所有东西我是有证据的。因为您是天使投资人，这些都不重要。我觉得前面可能您应该都有看过。宋鑫，这些东西都不重要，我没有看过，我没有那么多时间去看。我觉得我们在理解你这个情况，我觉得你的角度在说这个店我装修的，我找的人等等等等，你是非常非常核心的，对吧？那个孟冰呢是觉得这个我摆脱出来的啊，营销啊等等等，他可能觉得品牌营销是他做的，但是实际上他觉得有你没你都可以，都一样，对吧？关键问题就在这儿，你不能说我前一个创业失败，我都怪我的合伙人不好，所以他们把我排挤了出来，我没犯错。如果反思自己，能很深刻的反思自己，那你还可以继续上路。但如果都是别人的错的话，那没有人愿意给这种推卸责任的人投资。你现在看，你觉得这个合作分手的具体原因一二三是什么？第一个，首先是我们的股权架构是不合理的，就4-3-3，然后是一个相对三方都是可以有很大的话语权的一个结构，这个是有会是它不安全的因素。然后第二个，我们三个人，他们两个认识时间比较久，我是一个外面的，就是我认识时间比较短，跟他们就相处和认识互相磨合都存在一个前期的问题。第三个，我还是觉得创始人作为一个 CEO， 你必须要懂得去妥协，懂得去拢一个团队，而不是跳出来当做一个搅局者，去搅把这个团队搅得不安宁。我觉得就是不一定了。第三，前两条我都完全同意啊，我帮你总结一下啊。其实你已经讲得很清楚了。第一，这个平均股权的创业公司是投资人最不愿意见到的，对，因为有可能会发生矛盾，大家就不知道找谁了。第二个就是，凡是没有磨合过的团队，风险都是巨大的。这个其实并不在于你们是年轻人，没磨合过就出问题了。那岁数大的如果没有磨合过，或者以前没磨好，一样崩。第三，我不太同意这是 CEO 搅局。如果说你是那个团队里面不可或缺的，他不敢这么干的。所以还是这个公司股份给谁呢？是给不可替代的人。那对，我只是第三方观点提供给你，你不需要反驳我。团队崩不可能只是单方面的问题。我不觉得我有任何问题，但是我觉得永远领导力或者 CEO 这是一个职位，是应该我们股东选的或者管理高管选的，但是他这个时候非要强调他永久是 CEO， 而且永久是我们的级别，剥夺了我们就为团队做贡献的权利。所以他这个故事其实没什么复杂，从他的角度，经常上巨大利益面前，每个人认为自己都是有很大的贡献，由此达成。实际上一直没有经过这个磨合过的团队，在巨大的利益面前也没有经受过利益的考验。那么现在你又创了新的项目，我们来说说你的新项目吧。我当时被那边倒地出门，我一分钱没有拿到，就很抑郁嘛。然后后来我的原来的同事家人都过来看我，然后尤其我最好的朋友跟我说你怕什么，这个东西原来都是你做的，你重新再来就行了。
然后后来朋友就给了我40万，我自己重新注册了公司，重新注册了新的商标，叫新希少。然后再后来就是很多朋友，很多原来的同事，原来在那边我的部下，听到我自己重新创业了，他们就打电话过来说你在哪里，我过来找你。我过来，从我带的厨师，我核心的研发人员，到我们的店长，到当时帮我做饭照顾我们起居，到我们所有员工起居的做饭阿姨，他们都到我这边来帮我。就我能走到今天我觉得很难，我是一个农村的小孩子，我对我所有身边的人好，对我家人，对我朋友，反正不管怎么样，未来我还会坚持去创业，坚持哪怕再困难我要走下去。从头再来一定是对的，宋鑫加油。谢谢。非常好啊，一切重新开始，年轻就是输得起嘛。对。那现在我们来看看你的新希少爷吧，听说你带了产品、okay. 是吗？对，来尝尝你的新产品吧，我们都好期待啊。嗯 ，sorry， 可能有点久了，有点软。对，现在拿。啊，好香啊！这次带来的新品是两种馅料的，一种是鱼肉的，是黑椒的鱼肉；一种是鸡肉的，是麻辣的鸡肉的馅儿。如果这是有点凉了，是吧？对 对。但是热的时候应该是很香的。对，应该会更好吃。真是很好吃哎！这是我这辈子吃过的第一个鱼肉肉夹馍，谢谢。现在开了几家店了？现在北京我们开了2家店，然后现在储备了5家店，在2015。现在的月流水大概有多少？单店的流水，我现在其实流水并不很高，每个单店其实是可以达到盈亏平衡和那个微利的一个状态，单日的流水4-5千左右，这个4-5千。这个当时的这个希少爷呢？对比一下，我们原来刚开业的时候，那边日流水最高的时候到30000，对，五到可能。就听起来好像比现在还是成功很多。为什么没有在自己在开的时候，一家店单店爆发做到超常规的高流水？对，这块是我最开始的一个问题，就是我早期创业的时候，有很多人来帮我，但是我的团队没有组建成，我一个人负责所有的事情，当然也很着急。那你分析一下是为什么没有达到那个水准？你刚才不说你第二次的时候一呼就应的都来了，是我原来的就是像我们研发的师傅，然后我们阿姨，然后还有以前的朋友，全是不重要，全是不重要，重要的这个是为什么现在的开的店没有以前那么成功，什么原因？不要绕。对，就是在营销这块我做的，一是两个方面啊，一个是营销前期，当时做的不够好。第二，还跟原来产品也差不多，所以也会存在问题。所以这段时间一直在做这方面。我帮你补充一下吧，就像皇太极已经占领了，在用户心智里面已经占领了一个品类，叫做煎饼果子。所有在做煎饼果子的人都不可能超过皇太极。对，希少爷已经等同于肉夹馍，互联网肉夹馍。其实第二个人再去复制他，已经没有先机了。你的名字新希少是谁给你起的呀？这，哎，这名字不重要了，随便。这名字很重要，老少也行了。因为他的目标，他还活在希少爷时代，对，是他还没有，他还没有走出希少爷的阴影。人家把他认为是就是希少爷又开的店，没错，不断强化竞争对手的品牌，同志，没错，你投的广告越多，你竞争对手品牌还活在过去，你还活在过去。如果我是你，我绝对不会跟希少爷产生任何关系。他们这个营销上实际上是很弱的，就像可口可乐、百事可乐两个人要严重区分，你用蓝的，我用红的，就是要区分开来。所以我觉得咱们这个团队营销上可能是个大问题。好，情况差不多大家都清楚了。那么宋鑫同学，你需要多少钱，用来干什么？我现在这次是希望拿到3000万人民币，然后这3000万人民币是股份是多少？10%。这就是你的 A 轮了是吧？对， A 轮我之前已经拿过天使轮了。那这个估值是多少？3亿。哇塞，我们都疯了吗？天使轮多少钱？接近1000万。那你现在应该不缺钱呢？我现在还有一些钱，我是想在还不缺钱的时候拿更多的钱，为我扩张的时候做得更好。其实扩张的时候不仅仅是钱，主要是你自己的复制能力准备好没有？所以是这一点是做好了。当然，前面两个店还没有证明自己，还在赔钱，或者说只是微利当中，这个拿什么去复制啊？难道去复制亏损吗？3000万，
10%，估值3亿，这就是宋鑫这次来的目的。各位导师好好考虑清楚了啊，接下来选择交给各位导师，选择做宋鑫的导师的请按灯 say yes。 哇哦，这个结果还有点意外哦。曹谷你说说。我觉得宋鑫这孩子呢不错，但是没有走出来原来的阴影，更重要的是做的事情不创新，还在重复自己过去的老路，对我来说啊意义不大。我不选择你是因为第一你的估值真的是太高，因为我们投的皇太极，所以你现在还两家店还没有开始盈利的情况下要到3亿的估值，让我觉得很震撼，所以祝你成功，谢谢。其实你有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去很好的复盘过去的问题，但是依然还没找到一点自己身上的问题，我觉得对你这一次创业可能帮助没那么大，所以我觉得还是好好想一想过去发生什么问题，自己身上找原因，对这次创业能够有新的一些帮助。宋鑫，这个如果生活别人给你扔了一块又脏又臭的石头，你应该把它捡起来作为你的垫脚石。其实事实上你这轮的天使轮的估值，甭管是谁投的都其实拜稀少爷所赐，所以如果是你，我会满怀的感激对过去的这段经历，无论它是愉快还是不愉快的，去感恩这个过去，它都是你的财富。商业模式上我个人觉得现在还是有很大问题的，如果它是一个传统行业的话，它估值是不可能这么高的，如果它是一个互联网餐饮的话，那他现在整个团队的互联网基因是很弱的，这个值得你去思考。但是我自己实际上是有清醒的认识，我现在不值那么多钱，但3个月以后我绝对值。对，我们也相信，我们也期待宋鑫同学再次爆发。谢谢，那我就谢谢。如果现在是你没上场的时候，OK， 回到。我觉得是这样的，你会调整到我不会调整投资额吗？我不会调整。比如说你今天只想要1000万，占20%，会这样调吗？不会，因为我要为我的团队的价值去负责。这个他为什么定3亿的估值呢？说白了是他那个天使轮估高了，他为了对得起天使轮的人，所以估值高是一个两刃剑。没错，这个估过高的过早估高高值，实际上有时候反过来会伤害到自己。反过来，如果你想下一步发展，对。你做不到，那对股东对团队都是一个巨大伤害。其实他这个我下来，我觉得他项目本身，我一直有一个事儿特别耿耿于怀，就是他为什么叫新西少。我觉得他做的所有的品牌传播，将来他还沉浸在原来的西少里边，所以他认为他出来了，他要证明给原来看，我做了一个新的。所以他们这个营销上实际上是很弱的。接下来这是一对儿组合是吧？是母子关系吗？对，母子关系。你待会儿推着他上场吗？对。是，让人会感觉有点悲情，你知道吗？没事，人生就有喜有悲有乐，酸甜苦辣。今天要把酸甜苦辣都展示出来是吧？对，抱着心愿，抱着梦想，来到这个舞台，我坚信我自己一定能成。我是一个坚强的女性。各位导师好，大家好，我来自新疆，我叫李小燕，我今年45岁，目前呢我在新疆开了一家西安钟鼓楼牛羊泡馍店，虽然是一家店，但是经历了3起3落，原因是我有一段经历长达3年的家庭暴力，一段失败的婚姻，目前呢我和我儿子独自创业。虽然我的儿子2级伤残，但是他很阳光，一直在鼓励着我坚强的创业，支撑我的精神。今天呢我给大家带来的项目是全国首创西安钟鼓楼牛羊肉泡馍袋装。目前我的困惑就是我的资金的问题，所以呢我今天来到这里，希望各位导师能帮助我300万的投资金额，
也希望得到你们的指导和批评。谢谢老师，谢谢观众朋友。小燕刚刚说三起三落的人生，这是怎么回事呢？说详细点。三起三落就是以前我开店在军分区，开了一家西安钟楼泡馍店，那时候认识了个男朋友，这个男朋友呢长得高高大大帅帅的，当时年轻嘛，经不起他的这个外表的诱惑还有甜言蜜语，就上了他的当，把我的所有的家产，把我的羊肉泡馍还有我做辣子酱的工艺全部都卖掉了，跟他回到了陕西西安。这样。小燕，他主要骗了你的羊肉泡馍吗？不是骗了我的羊肉泡馍，是骗了我的个人的情感，骗到了我的真诚。这个整个骗的过程是什么一个状态？打个比方，就是我新疆比较寒冷，雪也厚，比如他经常来给我扫扫雪，帮忙干点小事儿，下来呢就是用那些我这个人心比较软，就用一些就是要自杀呀，什么他不想活了，为了我去死，拿菜刀要上吊。这个是在你说要和他分开的时候他才会？没有的，在追我的时候就好好的就要做这些事情。对，他要喜欢你追你，他对你好就行了，干嘛要这样威胁你呢？那是不够的。那因为我开店我不和他走，我对我的这个泡馍店特别的忠心。就是在你和牛羊肉泡馍之间做选择的时候他就会这么威胁你是吗？他没有威胁我，他就是他自己就用这种自杀的方式。这还不是威胁你啊？对啊，这样的情感绑架。那也许我到那时候智商不够吧。你刚刚又说三年的暴力，这是怎么回事？是这样子的，我把店卖了以后，我就跟他下定决心就回去了。回到他们家以后，他们家破破烂烂的，就是那个土块房。当时我心一下也酸了，我说他们家庭怎么会是这样子？过一段时间，他们就说他们家房子也不行了，什么都不行了，他就想要我的钱，一次一次的问我要，我就把钱都陆陆续续的分批给他。后来我们证也领了嘛，结婚证也领了，他就一步一步的这样威胁，这才正儿八经开始他自己的凶相毕露，慢慢狐狸尾巴正慢慢露。有一次呢，我已经怀孩子都7个月了，有一次呢他房子专拉回来了以后，他又要钱买别的材料，我就没给，他就把门一关，用那个斧头还用绳子，他就把我打得在地上趴下滚，我的脸整个都是青的。就是7、8个月的时候，他的个头就像中间这位老师这么高，比他还高。冯老师，你站起来给我们看看。冯老师，你站起来给我们看看。冯老师，你不对啊，你。你怎么能这样呢？你怎么能长这么高？从来没有家暴，我先声明一下，你打打看。并不是每一个长得高的都家暴，长得高不是家暴的理由。就这么高，就这么高，比我高1.9米，是吧？我的孩子的今天的残疾，不会是那样弄出来的吧？都跟他有关系。我回去了那么长时间，我一次肉都没吃过，全部的自己的辛勤的付出。还有自己的钱全部都给他们家拿出盖房子，因为太难了，就是门口1块钱的陕西的农村的菜也挺便宜的，1块钱他10斤莲花白他都不给我钱，他自己在外面打麻将一吃一喝他就回来，不想回来他就住到他爸他妈那儿，就我一个人在房子，孩子有时候买奶粉都没有钱，根本没有家庭责任心。等到孩子到1岁3个月的时候，别人的孩子都会走路，我家孩子呢就顺着这桌子案板扶着东西老是走，爬着走，我就觉得这个孩子到现在怎么不走路，我说咱们今天带到医院去看一下，他说那走吧，我们两个人就去了。以后那个医生嘛，当时孩子小，他以为我家孩子不会走路就是脑瘫，当时医生给我们把这个后期说的我们都接受不了，我这好好个孩子怎么会是这病。后来从那以后他喝酒喝得更严重，他
他都喝酒打麻将，喝酒打麻将。我特别害怕他，他喜欢打人，我害怕，我也打不过他。我挺爱他的，挺珍惜这份感情的。但是他不珍惜，他把我打一次，我就把他原谅一次，打一次原谅一次，好像成了习惯，家常便饭。他已经把我的这个性格已经都摸得很清楚了。这个我还真有点听不下去啊！这个我说实话，我身边没有碰到过这种，说实话也没听说过这种家暴，就家暴基本上没有。把饭给他端上，洗脚水端上，他还要欺负你，在家里还要不要让我。那你别找这样的人呗，干嘛要找这种人？那这个是不是都是惯出来的？那当时。对，就是我惯出来的，就是惯出来的。我的房东都是我惯出来的。所以说，你实际上问题还是在你啊！我怎么想起来？因为你要不惯他，他能这样吗？对呀、啊，他原来对你下跪求你，就你对他太好，有些人就是贱，不能对他太。没错。这些过去的事，妈妈给你讲过吗？妈妈很少给我讲，因为她讲一次，她就特别伤心的一次，所以她很少给我讲。她讲过。这么能干一女人，这么优秀。碰到这么一个男人，那你怎么就没招了呢？那眼睛瞎掉了，当时瞎掉了之后也可以做决定啊。对呀、啊，我不是跟他离婚了吗？离了吗？对，已经离了。2008年，我在这个昌吉州建设路开了个店，也是我的羊肉泡馍店。他还是在捣乱，他说不要开了，又在伺候人，跟我回陕西老家。他就威胁我，他说把我用菜刀剁成肉蛋蛋，冻到冰箱里边。经常是这样子的，我晚上睡觉，我都有一种恐惧感。这个时候也没有离吗？这个时候已经下决心离了。当时在法庭上，后来他就把孩子推上，赶紧去找你妈去，你妈能养活你，爸没有能力养活你，赶紧去找你爸去，找你妈去，好像这个孩子是一个什么报复什么东西推给我，当时我就把孩子扶过来。所以最后面就是你留下了孩子，是吧？对对对，脱离了苦海。对对对，从这以后，掌声！终于脱离苦海了，这个选择是明智的。其实这一步你早应该做。孩子今天来了吗？我的孩子今天在现场。来，掌声！长得好帅啊。现场的六位导师叔叔阿姨，还有现场的观众，大家好，我叫朱鹏程。真不错。几岁啊？我今年15岁了、来自新疆昌吉，在一所学校上5年级。旁边这位是我妈妈。你叫什么呀？叫什么？我叫朱鹏程。鹏程是吧？鹏程万里。对。那个小燕不要哭了，这么好的孩子后继有人了，这是你的骄傲。因为孩子的病情你都不了解，孩子的病情就像那个咱们世界上那个霍金的那个病，进行性的脊柱萎缩，每3年我都给他做一次肝细胞。好，那几年我经常到北京海淀区6216医院，我一个人带着他推着轮椅。北京的住宿挺贵的，都是政府呀，那些爱心的企业家都通过媒体知道我以后都给他帮助了些钱，都是那政府的领导给我联系好的医院。星期一在北大找谁，星期三在北京市儿童院找哪个科主任。这不挺好的吗？小燕，我要是你我就觉得拨开云雾见太阳了。对，小燕你真的别哭了。对对对，多好啊，你看孩子都在笑呢，他看到妈妈整个这个过程，其实他是应该受到很多正向的鼓励的。那个彭程，你说说吧，你这么多年跟妈妈在一起，你是怎么看妈妈的？妈妈在你心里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我妈妈在我心里啊，她其实是一个坚持不懈非常努力的人。我在他的身上看到了生活很艰辛，要坚持不懈。那妈妈现在这样对你，你未来长大了怎么样？你打算？我未来长大了打算是通过我自己的努力去帮助那些更需要帮助的人，回报社会，做一个有用的人。
哇，太好了。你看小燕这么好的儿子，对，他心里装的是周围其他的人。因为他得病的时候得到了好多素不相识的，甚至我们住院的时候有人送的鲜花，有人送的钱，一送走就走掉了，我们连知道都不知道。真是一种感动，才能让我和我的儿子能坚强地活下去的勇气。生活非常艰辛，这个我们都听得这个非常揪心，但是这个不用揪心，这是每一个人，但是孩子现在非常的乐观，孩子非常的这个知书达理，非常懂道理。我觉得就这个时候要多看生活的好的一面，因为不好的一面我们不能改变。对，如果不能改变的话，我们放大快乐，放大喜悦，那生活就会更美好，是吧？所以我们不要老沉浸在过去的痛苦里面，这个我们这个多往好的地方看，生活就会更美好的。对，目前呢做这个羊肉泡馍，随着我的时间我的知名度做的挺好的，老顾客都来找我，现在就是我不生气，这是我最大最的不受这个精神上的煎熬和折磨。没错，你看你高兴起来儿子就高兴，是吧？对呀，这个一定要高兴，加油。最苦的日子都过去了，接下来一定都是越来越好的日子。听说彭程在小的时候其实也给你很多安慰和帮助，是吗？ 对。彭程，你说说小的时候妈妈很辛苦的时候你帮她干过什么吗？有帮助过妈妈吗？有帮助过妈妈，因为她那个时候开店，我就待在前面招呼客人，收收钱，反正干一些自己力所能及的事情嘛。你觉得妈妈现在最难的是什么？我觉得自己妈妈最难的就是我这个样子，她要带着我开店，非常的辛苦，也非常艰辛。但是我告诉你，在每个妈妈心里，为孩子做的任何事情都是幸福的。她最痛苦的不是带着你，她最幸福的是因为带着你。谢谢一峰阿姨。其实啊，那个李小燕啊，有这么好的孩子，这是上天给你的一个礼物。今天这个羊肉泡馍能做到这一步，能做到这么经典的真空包装，都是我儿子给我的动力。我给大家展示一下吧。好。好，非常好。今天呢，我带着这个兵马俑，标志着我是西安人，是我们古都西安的一个窗口。羊肉泡馍就如这兵马俑一样，千年不衰。我现在给大家介绍一下我的特色羊肉泡馍，这是我亲手自己，包括这个文字，还有这个名人给我送的字画，还有这上面的顺口溜，都是我自己编的，自己想的。现在我的商标也成功注册了，都在这上面，通过当地的工商局。让我们西安的钟鼓楼泡馍走出店门，走出陕西，走向神州，让您在家里就和您的亲朋好友感受到我们西安的古都饮食文化，吃出陕西人民的淳朴、善良、勤劳还有豪爽。谢谢谢谢。拿了泡馍变换了个人，是吧？好，激情四射的讲述他的事业，非常他讲他的产品的时候让我想到四个字，工匠精神。看，现在我给大家就可以做了，现在咱们这个汤拿出来。小燕，哎，那我们能看看你那个包装袋吗？小燕，我有问题吗？小燕，小燕，在这儿，你这个馍都是自己拿手抠的吗？不是，我有角磨机，我都是现代化的设备。哦，不是自己拿手抠出来的，机械化的。我从陕西西安进的角磨机。哦，因为 我的店里边的文化都是大雁塔、兵马俑。那如果小燕，你的这个牛羊肉泡馍，那别人很容易复制你的产品、啊？不是，不会复制的，我这汤都是有秘制的。能随随便便昌吉那么多羊肉泡都倒闭的，就我在生存。迄今为止，李大姐进展顺利，她是个很聪明的人，上来先讲自己的悲惨遭遇，然后呢儿子又上场，现在讲产品。哎，我闻着都很香，这个味道非常非常的浓。哇，味道非常的鲜。哎呀，他我吃的这个羊肉汤啊非常鲜，这个馍非常筋道。你这个馍肯定是自己和面和的吧？那肯定了。那你这个要是快递这一包的保质期有多久啊？一个月之内，30天都不成问题。就是说，因为你这个涉及到冷链物流嘛，
会影响你销售判定。你有没有将来未来有没有这种就是说不需要冷链常温物流就可以做的？常温物流有没有就是你说干装的，就是将来他自己弄成干料，让他自己一回水就可以做汤料？那个我跟你讲，没有咱这款口感好。咱们要做的就是和别人不一样的，要做的就是独一无二的。我投了一家公司是专门送餐的，3公里30分钟都能送到，他们有很多点，每个点里面还有冰箱啊。对，到时候我把你跟他们联系上，好好好，你可以把产品啊就直接送在他们冰箱里。好，谢谢张老师，网上有人订，谢谢，他们直接马上帮你送。谢谢谢谢。刚才张宇老师说他能帮你对接一个那个办公里配送，是吧？谢谢。我们也投了一个青年蔡军，也可以帮你联系，我们也可以来订你的产品。谢谢谢谢高宇老师。这个孩子现在15岁的吗？每年学费要多少钱？这个学校这个学费都是减免的。OK。包括我的开店，我没有上过税，都是咱们这个妇联呀、国家政府都支持我。来北京来检查的医药费大概多少钱？就这3年，我买了这个楼房，开着店，再没办法跟他到医院去，因为我要还要还这个房子的贷款，还要经营店，一天还要照顾他。所以也没有那么多钱给他再做干细胞。干细胞得多少钱做一次？做一次，一般都在，做一次一个疗程是48000，在那个海静医院，光一次做的是。这样，接下去5年的时间，这孩子接下去5年做每次做这个，我们来出好吧？好，可以。谢谢，谢谢董老师，谢谢叔叔，谢谢董叔叔。那么小鹏跟妈妈说一句什么话，然后跟所有帮助过你的叔叔阿姨在电视机前面说一句什么？我想对我妈说啊，忘掉过去啊，看向未来，快乐的过好每一天。哦哦，好懂事啊，太好了。还有呢？我其实看到鹏程的笑，觉得就是看到未来。对，对现场的叔叔阿姨说，谢谢你们对我和我妈妈的支持和帮助，谢谢大家。最后以特别温馨的这样的结局，差不多完成了我们前面的环节。那么我们是不是要把小鹏请下去？下面的环节我们要回到妈妈的创业。小鹏再见，小鹏。拜拜，后会有期。小鹏加油，加油，加油！拜拜，拜拜，拜拜。小鹏看起来好聪明的样子啊，这个孩子特别阳光，我才能坚强的活到现在。所以你一点都不要，我觉得你一点都不要忧伤。其实我觉得小鹏的眼神和他整个思维逻辑的状态真的非常优秀。有时候上帝为一个人关了一扇门，其实跟他开了另外一扇窗。对，他会很有出息的。对，好，那我们现在回到主题吧。我们的羊肉泡馍做到现在，小燕，你未来想把它做成什么样子？我未来的梦想是把它做一个咱们这个国家级达标的中央厨房生产线，让我们中国人在每一个角落都能吃上我们西安的古城羊肉泡馍。那你需要多少钱？用来干什么？目前呢，这是我一个个人的计划，就是需要300万的投资。是多少股份？50%的股份。300万50%、啊、但是我有请求，我呢文化水平有限，再说还要照顾孩子，我只能在这个工艺上、生产上，还有这个所有的这个过程由我来把握。但是我的合作人呢，要做的哪一些呢？品牌包装、营销策划、网上销售，还有这个包括管理，要咱们都参与进来。既然我选择了你，我就像一家人一样合作。我们的人生不一定挣下钱就要给自己挣，我们一个人的口袋里有钱不算有钱，让我们中国人民口袋里都有钱，就是这样。哦，我们的祖国才能繁荣富强，才能强大。李大姐进展顺利，有故事，有同情分，还有产品，估计今天差不多。那接下来时间就是各位导师的选择时间，选择做小燕的导师的请按键 say yes。
各位老师。正好每个组出了一个代表，好，接下来是导师抢人环节，大家都要阐述自己的理由，看看小燕最后选谁。好嘞，小燕，这个我有强烈的信心，愿意你在未来三个月完成300万的融资，同时除了钱之外，更重要的是你现在需要营销能力，需要塑造品牌的能力，这么好的产品，这么好的故事，我可以帮助你把营销做好。好，谢谢老师。好，小燕，钱根本不是问题，有好的产品啊，有这么多资源，咱们很快把它重新打包，重新定位。对，三个月帮你搞定。好，谢谢老师，谢谢扎莉老师。对，小燕，我觉得我留下来，第一是你这个人，我觉得你们家小鹏对你评价不错，你就是个锲而不舍的人，你对产品的热情和专注，一波三折，永远不放弃，这个绝对是一个创业者的姿态。关键是你做的事情小，但是情怀大，这未来是一个很了不起的事情。三个月时间，我会愿意整合我所有的资源，包括他们一起，我们完成这个项目的梳理和行程。好，谢谢老师。好，接下来时间就交给你了。所以小燕，你最后的最终选择是？曹虎。扎莉。曹虎。曹虎。我的最终选择是扎莉老师。你过去了，谢谢。李小燕在生活中的坚韧乐观以及在创业上的执着坚定令全场感动，虽然选择了扎莉做导师，但其他导师也都愿意伸出援助之手给予帮助，衷心祝福小燕母子未来的创业路及生活中一帆风顺。电视机前的您也可以扫描二维码进入页面，了解他的项目详情，为他投票。三个月的导师辅导投资成功后，投票者将有机会赢得该创业公司的股份。再次感谢六位导师，辛苦了，咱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